哎呀，姑姑在这边呢。哪里有马？有马，快点！哪里有马？他有说他上厕所吗？陈浩？无啊，无听你讲没讲话，人就消失。你食物件啊？你今晚食物件？爸爸在吃东西呀、你不要爸爸哦，你不要等爸爸了。那只马越跑越远嘞。你不等爸爸吗？哎，把你看有力声啊！球什么掉了？来，去上快点。爸谢谢。挺好啊，八角完了。哦，那个很多柜，很多那个百货公司有那个柜。超难用的，我就是在百货公司买的啊。对哦，我买那个 IKEA 的还蛮好用。说有一组那个镜子要给我们，看你要不要？浴室的。绿色气质，长怎样？他说很高，没有钱给你贵的。拍给我们看啊。不是啦，我那时候把它带回来。